昆林的斗六市公所连续2个周末，要伫个碰瓷森林公园来举办夏日音乐节的活动，要邀请大家来吃美食、听音乐。 潮州赛透过潮州的表演，替斗六规分音乐节带来开播。为着今年的活动更加精彩，公司嘛特别听民众意见，邀请到真侪个团来遮演出。微醺音乐系的熏陶可以让更多的年轻人共同齐聚在这边除了安排家庭演出活动现场，然后大家美如林趟海，有趣味的沙美如游戏、特色雕手、美食摊商，邀请民众同齐来遮佚佗。那当然呢，我们除了这个就是斗六碰气公园的夏日微醺派对之外呢，整个夏天在暑假在云林呢，还有这个云溪海洋音乐季。音乐节活动会伫咧7月7日下晡3点斗六碰气森林公园上场，欢迎民众同齐来斗六参加活动。Hello， 我是林纯佩。想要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或是体坛动态吗？赶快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